好，这个东西是什么嘞？有，在数学里面，我们常常会用希腊符号。那这是发明数学的国家的一些传统，对不对？那西洋人他们喜欢用希腊符号当数学符号。那常常我们看到那个数学符号的时候，各位不是有念过微积分吗？那微积分里面那个加总，各位怎么念？Sigma 对不对？OK，那 Sigma 那个符号就是个希腊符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不止在这边用啊，有很多地方用，比如说有时候我们会看到这种符号，这是 Alpha，这是 Beta，好，那可能很多人暂时认得出来啊。但是你接下来你就会发现，我越来越难认出来了。不然的话，我举个例子给各位看，我举个例子给各位看，看看大家认识多少就知道啊。好，来，阿尔法、贝塔这个嘞，等一下，这是伽马，接下来，Delta 好，接下来呢？一，OK，Amazon 哦，Amazon 啊，这应该是 Zeta 吧？我看，Zeta 哦，Zeta，那这个嘞，Eta 啊，再来呢，Theta 对不对？然后再来下面这个是什么？好像是 Iota 的样子，Iota 啊，这个嘞？好像是 Kappa 吧，Kappa 这个嘞，Lambda Lambda，这个嘞，差的，我记得好像是 phi 还是 c 这个是 c 那这个嘞，mu 对 mu 好 mu 来再来等一下，稍微好。可能看到很多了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好。接下来这个嘞，nu，好。再来呢，这个 c 这个 c 跟上面那个 c，我不知道它的念法到底有什么差别啊。那再来是 omicron 这个真的，嗨嗨嗨，再来派对，这个派大家比较认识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P 应该不是，虽然我忘记它是什么，Rho 再来这个应该就认识了吧？这个不太常看，但是这个很常看，对不对？因为微积分有Sigma 再来呢，T 不是，应该是 T 的，应该是 tau 吧，tau 再来很像 Y 这个嘞。这个怎么念呢？Epsilon 可能吧，我也不确定再来 phi phi，再来 x 这个东西是什么？这个到底怎么念？我真的搞不清楚哎。去看起来好像很去，可是念，我觉得好像没有这个希腊字母哎Omega Omega 把这个倒过来就麦当劳对好，所以。希腊字母，刚刚有漏掉吗？没有，好像没有。好，所以这是最常用的一些希腊字母那收集在这里。如果你看到我们的数学公式不会念，我也常常看到不会念都忘记，就回来这边查一下。好，那这是有关于希腊字母的念法。